爸，你终于回来了。楼平，你妈妈呢？这边。估计没看到消息。她现在从早到晚忙工作，还把网络上线地点都固定在了公司。虽然商部业务往来不是我的主要工作，但据我所知，要在完全具备经营自主权的前提下，成为虚拟宇宙公司的子公司极其罕见。听海公司不仅在星际房产与连锁餐厅领域大有突破，金融投资部更是成绩斐然。我认为我们的盈利能力足以争取经营自主权。即便你的丈夫是虚拟宇宙公司的核心成员，你也不会因此得到优待。要想成为我们的子公司，所有人都得站在同一起跑线上。陆枫，许昕，我回来了。陆枫，真的是你！你知道你多久没回来了吗？30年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我以后会常回来的，你工作也别那么辛苦了。我不能只是坐享其成，我也想为地球的发展尽自己的一份力量。许昕，银河领主罗枫，我会成为你最好的帮手。按规定，闯过第3层就能去听九羽一脉开宗立派的强者讲课，而想拜入谁门下，第一次就必须到他那听课，以示尊敬。炎龙王都发邮件暗示你了，这可是板上钉钉的大好机会。但先前指点我突破的是真眼王，他不过是匿名提点了你。据说真眼王自弟子炼落陨落后，1亿年来都没再收徒，且向来我行我素。你要是上门拜师，他不收，之后你就再难拜入其他人门下了。到底什么样的天才才能被宗主看上啊？上一个想拜师的是有着人类巅峰血统的满卡星人，玉主级就闯过第9层通天桥，结果还是被轰出去。上个是荒神族的界主。罗枫，你要不再考虑一下？他就是真眼王。其中竟有万千时间，这瞬移简直不可思议。
今天要讲的是九羽混沌杯的基础。第一幅图的根本法则运转，应是如此。对空间法则的理解似乎更清晰了。刚来混沌城时，我只是个连通天桥第一层都闯不过的新人。多亏真眼王，才让我在参悟初时就走上正确的道路。或许对他而言只是随意之点，可对我而言，怕是影响到将来亿万年。今天就到此为止，散了吧。拜师吧？没可能。听说真眼王早就不打算收徒了。真拜师了！真拜了！真拜了！哎呦！弟子罗峰恳请老师收弟子为徒。他在想什么呀？我不收徒已经1万纪元了。是该收个徒弟了，火风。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真眼王的弟子。大新闻！真眼王收徒了。炎龙这回可是输给我了。你如今的通天桥成绩，已与同届天才战第1名的博兰打平。之后，你有信心超越他吗？有。谈判到现在，他们还这么严苛，真的不考虑跟宇宙第一银行合作吗？再等等。虚拟宇宙公司答应了经营自主权的要求，并且给到了净资产8倍的报价。太好了，不过按照当前平海的净资产，只能算是其3级子公司。要想被吸纳进虚拟宇宙公司核心，平海必须得升到2级。这2级子公司的净资产得达到10万混元，都能买下上千万颗地球了。平海若是能得到虚拟宇宙公司重视，日后地球就可有更多倚仗。我们可以做到的，一路走到这儿，不已经充满奇迹了吗？自此，我开始跟随真眼王修炼，苦心钻研空间法则。这些年里，虚心靠公司经营收益，购置大量高科技设备改造地球。如今，地球生态已完全恢复，人口大量增加，只有重组母巢的威胁依然存在。好在重组母巢100公里内已是封闭禁区，且有实时监测，期间2次毒气喷发并未造成伤亡。在极限武馆的开拓改造下，火星已恢复星球磁场，形成适宜人类生存的大气环境，而月球将被开发为未来粮食生产的太空基地。众宇宙奴隶曾于危难时保护地球，如今我也有能力守卫家园，便兑现承诺，解除了生物芯片，资助他们返回家乡星系。但仍有许多人选择留在地球安家，而白卡罗、敖古、蒙伊早已融入了我的家庭。
借助的传承，已修炼至恒星级9阶，正为突破宇宙级做准备。大哥长期闭关训练，只偶尔发邮件报平安。大家都在尽其所能努力前行。我更不该有丝毫松懈。20年一晃而过，在老师的教导下，我对宇宙本源法则有了更深的理解。离开前，我打算再闯通天桥第5层，若能获得参悟机会，便可在离开后慢慢吸收。天神兵第4招，大巧不工。是炎神兵第5重，空间切割。但第5重可不一定比第4重强。9重结合，循环一体。光是勉强维持金柱形态，念力就被消耗了近3成。我明明已将与地图悟透，为何还如此被动？原来是这样。我虽悟透了9个雨地，却未把整幅图视作整体。图腾金柱将剑之领域完全包裹在内，实为大巧不工，蕴含的正是空间法则的合一之道。鱼儿在海中多顺水而游，那罗峰已经能在宇宙空间这一海水中，通过影响海水来压迫对手了。从顺空间到影响空间，是了不起的进步。原始空域的呀，为什么我跟罗峰的差距却越来越大？平均30届天才战，才有1人能在混沌城期间就通过第5层，而此人还不一定选择九羽混沌杯。这罗峰还真是你们九羽一脉千万年都难得一遇的好苗子。我来通过第6层。若不是他选择了最艰深的宇宙混沌杯，钻研时间空间双法则，应该早就能闯过第6层。老师对我的期望只能日后实现了。伯兰确实是天才，我会超过他，但不是现在。